是我想要得到，我想要天天有人给我做个马杀鸡。我不去学校，抱怨了年少，我甚至有时会想攒钱纹个大花臂。没时间去考虑，没时间去考虑，要知道年纪轻轻攀比的就是差距。他把爱都被浪费，再不尊重长辈，那么最伤悲的就是妈咪。他曾经抱怨自己叫做无防备，说我年少，他总把我闯的祸一面独当。并求着学校说一定把他管好，感觉燃起烛光。尽管我有时候会对他有些用词不当，我知道整个家都是他用肩膀撑起来，因为他给了我可以往前开的灯起牌，先给我系上扣子。尽管他有多么抠，我知道我一直谦虚的对你 respect。当我回首，我开始产生愧疚，去管我父亲只能相见一起就到每周，但他也老为我的事情皱成他的眉头。尽管见不到他抹眼泪的后悔在背后 ，So I'm so sorry。我总是无话，尝试去 call me， 但我不接电话，但我心里的位置一直为你留着。以前的到此为止，为你写这首歌。